大家好，今天我录制重大解密时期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，我就是人民，我是绝对的人民。那么在谈论这个问题的时候呢，我想跟大家说三点。第一点，我们的国家叫什么呢？叫中华人民共和国。什么叫中华人民共和国呢？就是说有一个人存在一个二一性啊，在这里我要跟大家说，这里存在一个二一性，有一个人，他是人不是神，他是民不是皇帝，就这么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。就是有一个人，他是人，他不是神，他是民，他不是皇帝，叫中华人民共和国。第二点呢，我想跟大家说呢，就是邓小平同志曾经说过一句话，大家应该仔细品味这句话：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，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。首先，这句话说明什么呢？这个人民是个男性，是个儿子，也就是存在的二异性，存在的二异性，就是说他是男孩还是女孩，还有这个人民是指的个体还是群体，对吧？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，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，对吧？这里特别再提出来，祖国和人民又存在着个体和群体的二异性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王后呢，江青同志就特别把这件事情分开了，就是创造历史的原动力是我，这是江青，人民大众英雄。也就是说，江青同志，人民指的是专门有这么一个人，他是人民，然后大众是群体英雄。大家看清楚了吧？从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名字叫的时候，就说明了存在一个二异性，就存在一个什么呢？有一个人是人不是神，他是民不是皇帝。然后呢，所有的人呢，各族人民呢，他都是人不是神，都是民不是皇帝。这是一个二异性，就是一个个体和一个群体。然后呢，邓小平同志说呢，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，也就是说这个人呢是个男性。然后呢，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。这个人民呢，又存在着一个个体和一个群体的二异性。那二异性解决在哪里呢？解决在江青同志所说的那句话里，创造历史的原动力是他的原话，是我，指的江青，人民大众英雄。也就是人民确实是有一个存在一个个体，这个人是人民，人民大众英雄，确实存在着这么一个二异性。那么这个二异性呢，在邓小平同志的话说呢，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，这说明什么呢？第一，这个儿子将要移民到海外；第二，这是个儿子，不是个女儿。那么这个二异性是从什么时候出现的呢？大家看这本书，大家看《黄桥落日》这本书，看那个，看这两张照片了吧？这个旁边是个小女孩，对不对？旁边是个小女孩吧？那么按照片的规定说，这边还应该有一个小男孩，对不对？这边还应该有个小男孩，对不对？还应该有个小男孩。那么说这里头就存在着二异性的问题。一开始是个小女孩，
但是最后说出来又是一个小男孩。大家都知道前些日子那个金正恩刺杀他的哥哥叫金正男，对吧？是个男孩。也就是说，人民这个人民完后又提出来，中国又提出来人民民主专政，人民民主专政。也就是说呢，他这个专政的层级是怎样呢？先是人民说了算，完后呢是大众，大众就是群体，民主，民主说了算，完后专政，是这样一个专政。所以说，我现在再跟大家说一遍，在《中华人民共和国2004年的宪法》中，基本上提到了这么几个人民，一个是中国人民。一个是全中国人民，还一个是各族人民，还一个是人民。那么"人民"这个词里呢，始终提出来的就有存在一个二义性的问题。那么就说，首先有一个人他是人不是神，他是民不是皇帝，这是人民。还有一个人民呢，是中国人民。中国人民，中国人民存在一个解释，就是说这个二义性这里头嘛，他是个儿子嘛，他移民海外，完后他不在中国，所以他是中国人民。还有一个是全中国人民，全中国人民，全中国人民就包括了海峡两岸三地。各族人民，各族人民就是说，这个国家赋予强大的源泉来自于这个人民。各族人民，同时呢，打倒了封建统治秩序，打倒了旧有的这些经济统治秩序，都安心的做个人，做个民，做个自然人。人民在法律上就是自然人的意思。所以说这里头呢，就是很明显。依据这个解释呢，在《中华人民共和国2004年宪法》的第二条里写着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。这个人民呢，又存在了一个二义性。这个二义性里头呢，就存在了一，它是专门指的那个人，他是民，不是皇帝，他是人，不是神。还有一个呢，人民呢，他是否指向那个大众呢？在国家领导人的讲话中，江青的讲话中，他指出了人民和大众是有区别的。人民和全中国人民和全体人民和各族人民是有区别的。也就是说，人民单独指的就是那个人，他是民，不是皇帝。也就是说，这里指的人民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。这个人民指的是一个个体，而不是一个群体。大家看清楚这个二义性的来历了吧？在很早的时候，就这张照片上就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她原来是个小女孩，没有儿子，现在有了儿子。邓小平说的一样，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，中国人民是个群体，人民的中，这是一个群体，儿子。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，这个人民指的就是这个儿子，他是个个体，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，而我是什么呢？我就是那个曾经被扣上帽子，是那个地主，是那个皇帝，对吧？是那个地主，是那个皇帝，说我是那个什么神的儿子的那个人。那我最后经过实践的共产党的实践长达10年的迫害，证明我是什么？我就是人民。那么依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属于人民，那我就是这个国家最高的统治者，我就是人民，我是符合法律的最高统治者。好，我要给大家解释这么多，谢谢。